个恶性行为市场特色。第二呢是更容易和功能直接相关。大家好，这是上海的一位粉丝朋友寄过来的一台夏普888收录机，现在已经全部拆散。客户反映之前在一位老师傅那里修过一次，已经是很多年前的事了。现在反映一卡快进快退可以，播放不行。从拆卸的过程中，我们可以看到它的主皮带已经断了。再来看一下这个主板，这个主板和之前我们拆的不一样的地方是，它把这些排线全部已经改掉了，改成这种可以直接拔掉的线然后上下主板的连接也改成了这种可以直接拔的线，包括时钟板、显示板、收音机板上都改成了这种插座，以及天线，还有连接麦克风和耳机口的这些条线，全部都已经换掉了。另外还可以看到，这个输入输出莲花口也已经换了，整个主板的电容也是全部更换过一遍的，包括这些保险电阻都已经换了。客户反映这个主音量电位器有点问题，有时候接触不好，到时候需要给它更换。另外，时钟按键下面的切换不是太灵敏，然后这个按键也有接触不好，这3颗按键也要更换。就连电机上面这个接线柱都换成了这种活接口，这种其实有好处，也有弊端。
好处是拆卸起来比较方便，但也有不好的方面。这种活接口有时候会出现一种接触不好的一个情况，调速电阻也都已经坏了。
Nice.